妈，你别哭了。不管是谁哭把你养这么大，你居然不认我当妈了。我没不认啊。那你是怎么说的？我就说你做的饭太咸了，咱不行点个外卖吧。哎呀，这不是一个意思吗？啊、这怎么一个意思了？滚！就是、啊，好好好，你说什么就是什么，咱不点外卖了啊！我吃，我都吃啊，我都吃，你就别生气了。妈，我给你做个礼物。你不是最喜欢花了吗？这个送给你、啊、谢谢你把我养大，你是全世界最好的妈妈，你也是妈妈的好儿子。妈，你这两天喜怒无常还老睡不好，是不是更年期到了？我更年期怎么了？这不有救心吗？妈妈心静，全家高兴。那你能保持在一个稳定状态吗？你一会儿哭一会儿笑，我真受不了。我会保持每天正能量。